牙盛产番茄，所以有很多番茄的料理。今天教大家做一个非常简单又好吃的沙拉 and salada de tomate。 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按订阅加开启小铃铛。调味料一定要先放盐巴跟醋，最后再淋上橄榄油，这样才会入味哦。希望你们会喜欢这道清爽开胃的沙拉，谢谢收看，拜拜。